你干嘛？你不要大鹏展翅哦！不要哦哦！你不要大鹏展翅哦！哦，不要吗？啊，不要不要哦！不表演了哦！啊，害羞哦！我害羞害羞，好好害羞，害羞害羞哦！嗯，刚刚不是在表演大鹏展翅吗？刚刚没有录影，干嘛害羞？啊，爸爸现在才录影呢。嗯嗯，那不要了哦。不要了哦，害羞了哦。他一直表演害羞哦。又没有录影，现在才录影呢。快点啊，再表演一次大鹏展翅啊！啊，不要哦。好好，不要不要不要。好了，不要了。现在才录影呢。好了，不表演了，拜拜。